讲解一个2023年最新500家国内外 AI 工具啊，墨鱼 AI 导航系统源码，小白也能即拿即用，包含源码和教程啊。AI 目前大火，估计未来3年都是风口。本系统墨鱼 AI 导航顺着 AI 风口应运而生，系统具备前后台，有 PC 端和手机端，内置了500家国内外各类优质的 AI 站点及工具，帮你搭上人工智能浪潮，自动化高效完成任务，借助 AI 资源站点引流盈利。大家看看，覆盖了这站点包含了覆盖了这个写作工具、图像、视频、音频编程、音乐设计、对话以及学习开发的常用网站框架和模型。单件的需求是电脑服务器和域名，这个只是源码，感兴趣的自行学习下单，没有意义的指导。这是前台这是后台，我们看一下非常好看。我们看一下，这是演示站，就是搭建完之后就是这个样子。大家看看，你所有需要的 AI 的工具，这全部都有，包括 AI 工具安装完之后，你也能包含，里面可以挂这个广告都可以如果需要版头教程的话我们看一下，这是打开之后的这个教程，这个是源码，这个是数据库这个源码包，还有这个是视频教程，这是演示地址大家看看。盈利产品看这里，这么多盈利，包括小程序。如果需要版头课程的话，大家还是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是这个国内外 AI 工具或者是墨鱼 AI 导航或者是导航系统源码，就可以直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